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伟哥，今天给大家带来密室逃脱域的第八关。啊，刚才是玩了一下第七关嘛，那我们现在点开始来点第八关。啊，第八关就是先点中间这个花盆，就是桌子下面那个花盆，然后点了画面拉近，我们再点花盆得到到工具了，我们再点花盆拉到最右边，这上面有三个凹槽，我们放在右边的最右边，然后得到一个雕像，我们要先捡起来，然后再点返回。换其他是没用的，我们点花瓶，再点花瓶，桌子上的花瓶用雕像把花瓶砸碎，啊，得到一把刀，那我们再点返回，然后再点那个上面的那个拼图，我们把它拼起来，就是反正就这两幅图都要拼，左右的图把它拼起来，这是一个女人吧，对吧？差不多快好了，就是鞋子，然后就下半身，得到一个这个画面。啊，大家这个反正记不记得住都无所谓，最后只要密码是记得住就行了。我们点再点右边的，再配合好一下。啊，上半身、下半身应该没错，它的应该是破的地方对吧？衣服，这是衣服。哎，怎么还没服刑？这样没错啊。是这样吧？没错吧？中间应该是没错的。怎么还不行？还是再稍等一下哈。我看一下，应该是这样。再点一下。还不对。应该是这样子呀，这样子很合的，中间是没错呀。那等我再看一下，我再看一下。应该是这样没错。哪里没对？没这个画。应该是这样子吧，这个应该是手臂呀，对吧？这样没错呀。这不是这下面问题吧？稍等啊，这应该是没错，应该刚才这样子。还不行。其实这个破解破不了，都一样的。反正密码到最后大家都知道，到时候只要看密码。不过这图还是要先把它破一下出来。应该是上面头花这里没给它搞好。刚才下面是没错，下面刚才搞了半天。刚才就这么解开了。刚才就是上面两个角没弄好，头花没弄好，就是注意下面两个角。就得到这个数字，然后我们现在点返回。大家先看一下吧，点一下返回，然后我们再点这个桌子上面的密码箱，密码应该是2，想一下，2是应该密码是1227。271 271 173 174 1 123 271 743，然后得到一个卷轴，密码是这个，大家只要输入这个密码就可以了。其实那拼图可以跳过，这应该是一个算法题吧，大家要不要自己都不能算得出来，自己可以去算一下。我们点中间的画像，然后我们用小刀把它撬开，割开一个凹槽，这又是一个密码。其实我们只要得到一把小刀，然后把这里面的密码撬开就可以了，其他部分都可以跳过的，只是没有攻略的时候要用到啊。大家可以看这个密码，应该是一个七，要像七，晃一边的七，两个组成一个像个门，这边应该是倒 L， 就是另外一边的 L。
这边好，OK，得到一把钥匙。反正第三个差不多是记住是个档案了就行了。第四个随便按两下就自动得出一把钥匙。好，我们点钥匙，再点返回，然后点中间那个门，用钥匙打开这个门。然后第八关就这么完了，我们再点门，再进入了第九关。好，第九关就到这，那我们第三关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欣赏。哎，这刚才是除的时候浪费了太多时间，那我们下次再见。